大家好，欢迎您观看韩梅视角，我是韩梅。今天是2023年5月25日，星期四。这个视频呢，有两方面的内容跟大家来讨论一下。第一方面的内容呢，是关于中俄合作的。这一次的俄罗斯的总理米舒斯京到中国来访问呢，两个国家签署了一系列的协议。可谓是中国向俄罗斯大输血啊，把米舒斯京呢乐得合不拢嘴啊，甚至呢用中文吟诵起了中国的唐诗。一会儿我们来说一下它的详细内容。第二方面的内容呢是关于这个国泰航空的。国泰航空呢，连续3天以来呢，它的行政部门主要是它的 CEO 呢，向中国大陆的乘客呢表示歉意，并且说呢，对那些歧视性的不当的言论和行为呢是零容忍的。国泰航空的工会呢，却反其道而行之，不仅向 CEO 进行公开的挑战。甚至呢，向中国的乘客呢发出狠话，说对中国的乘客呢采取零容忍。一会儿我们来聊一下它的详细情况。好，首先我们来说一下关于俄罗斯的总理米舒斯京到中国来访问的这件事情，达成了哪一些的成果？那么我们首先呢来看一下《环球时报》。就这个问题呢，发表的一篇社论，他的这篇社论呢，应该是社评啊，它是一篇社评，它的题目呢就是"中俄合作更宽阔，美西方眼界够不着"。让我说呢，就是美西方，尤其是现在呢，美国是求着中国的情况下。中国对美国和对俄罗斯的态度呢是截然不同的，给俄罗斯的呢就是一个热脸，给美国的就是一个冷屁股。我们继续来看《环球时报》的这个社评的内容，他说呢，5月24日下午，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在人民大会堂会见来华进行正式访问的俄罗斯总理米舒斯京。当天，米舒斯京还与中国总理李强举行了会谈，中俄签署了一系列的关于服务贸易合作、体育合作、专利合作，以及呢俄罗斯小米对华出口的双边协议。啊，我不知道这个俄罗斯的小米是什么，是中国的小米在俄罗斯的生产的产品吗？还是呢，俄罗斯也有开发出来手机产品对应中国的小米呢？然后呢，社评说让米舒斯京就任俄总理以来的首次访华成果显著。这个呢，我们可以想象出来，都把美国等西方呢眼馋死了。那么我不知道呢，大家最近2天有没有听说一个消息？就是呢，俄罗斯经过这个俄乌冲突呀，不仅它的经济和金融没有垮掉，相反呢，俄罗斯的经济还有了更大的起色。那么，俄罗斯的经济体量呢，超过了韩国，进入了前十，全世界前10大经济体。那么，这个呢，是得益于中国对俄罗斯的帮助的。社评接着说。中俄经贸合作的提质增量，加上了满满的一箱油，奔赴更远、更广阔的前方。那么这篇社评呢，无异于是向美国叫板啊！这个话呢，就句句是说到了美国的心坎上。美国是最怕俄罗斯得到加油和补血的。那么，中国就偏偏要给俄罗斯加上满满的一箱油。那么，社评接着说，米舒斯京总理率领的俄方团队，规模之大，规格之高，企业家之多，是近年来罕见的。此访主要是奔着落实合作项目和进一步的开拓经济合作而来的。
今年三月，习近平主席对俄罗斯进行了成功的国事访问，同普京总统擘画了今后一个时期中俄关系发展和各领域合作的蓝图。这次米舒斯京访华必将推动蓝图的落地、落细和落实，在中俄双方的共同努力下，将其变成路线图和施工图。再建设为美好的现实，中俄经济发展振兴因此获得源源不断的强劲的动力，也将有更多的两国民众感受到、享受到中俄互惠合作所带来的实实在在的好处。那么，关于这一点呢，我昨天在视频里面跟大家也说过了。那么，中俄的合作呢，主要就是在这个远东地区，包括呢，普京所说的啊，未来的小香港、海参崴。当然呢，中国的东北经济将会再一次的振兴。所以呢，这个视频里面就说到了呢，为两国民众会感受到、享受到中俄互惠合作所带来的实实在在的好处。中俄新时代全面战略协作伙伴关系的丰富实践告诉我们，当两国的政治互信到达一定程度以后，天地一下子就变得更加的开阔了，呈现在眼前的都是互惠合作的机会和潜力。那么这一点呢，美国也看到了，但是呢，美国对中美之间的这种互信呢，它的破坏。已经呢，后果到了一个很难修复的程度。美国要想让中国政府、中国人民再相信美国，真的是很难了。别说是美国了，你看澳大利亚吧，澳大利亚新政府上来以后呢，已经用了这么长的时间想修复和中国之间的关系，但是呢，中国政府很显然显示出来了对他们的不信任。好，社评接着说，在中俄传统的能源贸易之外，俄罗斯着力打造的远东经济特区与中国东北振兴战略深入对接。你看，这是我说的吧？说金融上推动人民币结算，基础设施建设加强合作，跨境运输互联互通水平不断提高等等。都给双方合作创造了巨大的想象空间，过去的一些难题也有了破解的办法，堵点和卡点被陆续打通。当然，路要一步一步的走，中俄全方位、多层次合作在稳步的推进之中。那么，这个堵点和卡点呢，就是海参崴以及呢萨哈林岛。社评说，这就是新型大国关系的要义。我们强烈建议华盛顿认真的参考一下，因为华盛顿的狭隘心理容不下中国，也容不下俄罗斯，以至于让辽阔的太平洋都显得逼窄了。心里只装着对抗的美西方舆论，一看中俄的正常合作就紧张。要么鼓吹中俄联手抵御西方，要么重谈俄罗斯依附中国的老调，试图挑拨中俄关系。美国遏制打压中国，全面孤立俄罗斯，还想让中俄最好也相互隔绝，这可能吧？美国呢，真的是啊，我都不知道他们怎么想的哎。你说像中国和俄罗斯这样的大国，你能同时与他们为敌吗？你同时与他们为敌，不是把他们两个就结结实实的推到一起了吗？我觉得美国怎么这么蠢呢？社评接着说，美国的这种分裂态度根源于其控制不住的霸权冲动啊，这也说到的这个根儿上了，就是他控制不住的。啊，那种狂躁、那种霸权的冲动，这是因为呢，他已经到了这种丧心病狂的程度了。就好像呢，一个人哈，他已经成了精神病了，他自己都控制不住自己了呀，不能用理性的逻辑来解释他们的行为，就是俩字儿疯了。
好，社评接着说，美国的这种分裂态度根源于其控制不住的霸权冲动，以及对被称为美国最大地缘政治噩梦——中俄联手的恐惧。两者构成了美国无法化解的内心冲突和精神内耗。当前亚太上空的紧张阴云，本质上是华盛顿地缘政治心魔的外化。在办公室对着世界地图纸上谈兵，华盛顿政客看到的似乎都是威胁和对手。在他们的搅和之下，预言自我实现。本来可以成为合作伙伴的国家，被强行推到了美国的对立面，制造出这个时代最严重的战略风险。我们经常说，中俄之间的合作既不针对第三方，也不受第三方干扰和胁迫。不仅是中俄之间，中国在与包括欧洲、中东周边邻国在内的所有国家打交道的过程中，都秉持了这一基本原则，它与霸权主义做法形成了鲜明的对比。一个强调不针对与不受干扰和胁迫，而另一个恰恰是满世界搞针对和干扰胁迫。前者创造出了令人惊叹的和平与发展奇迹，而后者呢，留下了无数的战火和伤疤。这个对比呢，是非常强烈的，全世界人民是有目共睹的。全世界的人民对于他看到的这些事实，心里面是有自己的分析和判断的。在铁的事实面前，美国洗脑的那一套呢，再也不管用了。社评接着说，中俄正在用实际行动不断地丰富两国新时代全面战略协作伙伴关系的内涵，勾勒出越来越清晰的新型的国际关系轮廓。它不仅从物质层面给世界提供了更多的发展动能，更是从价值层面提供了一个难能可贵的标杆和典范。中俄合作的抗干扰能力已经大大增强，且把那些美西方的杂音当成反向激励我们继续向前走的伴奏。就像米舒斯京这次在中国引用的那句家喻户晓的唐诗"欲穷千里目，更上一层楼"，这就是我在前面所说的米舒斯京的。都背起唐诗来了，他这句唐诗呢，真的用的非常的到位，非常的贴切呀。米舒斯京呢，对中国的唐诗啊，领悟到了它的真谛，那就是呢，现在中俄合作的这种景象呢，用这句唐诗来形容，就再贴切不过了。欲穷千里目，更上一层楼。走中俄的路，让美国气死在厕所里吧，让美国西方去哭去吧。好，这是我这个视频的第一方面的内容。第二方面的内容呢，我们就来说一下舔狗集团国泰航空。那么这几天呢，因为国泰航空的空姐儿在飞机上呢，背后呢讥讽嘲笑中国乘客的英语的那个录音曝光之后啊，第二天国泰航空就出来灭火，就出来道歉，第三天又道歉。第四天呢，甚至出来用普通话道歉啊，但是呢，这个怒火呀仍然没有消下去，并不是说呢中国的百姓啊不通情达理呀，有两个原因让大家的火气呢老是降不下去。第一个原因呢，就是国泰航空的黑历史。从历史上呢，国泰航空呢从来都是呢反华。反中歧视中国人的，他们的恶劣的事迹呢，真的是不胜枚举啊！在网上呢，真的是有太多了，有很多人呢都有被这个国泰航空恶劣对待的那些记忆和体验，那些记忆和体验呢，都是中国，都是呢这些。
中国乘客心里的一个永恒的伤疤。那么，国泰航空呢？虽然说他们的行政团队啊，不断的出来道歉，但是呢，中国人就觉得说，你那些的黑历史，你光出来道歉呢，不认为你能彻底解决问题，你只不过就是冲着钱呀，冲着这个经济利益来的。毕竟国泰航空他们的收入来源啊，70%都来自于中国大陆啊。那么另一个呢，中国的民众不相信他们的原因呢，就是现在他们的工会出来唱反调，工会呢出来公然的啊和他们的行政团队唱反调。和中国以及中国的这些民众，还有这些乘客呢，叫板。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他们的工会呀，在这个 CEO 用中文道歉的同时，他们呢又发了一个这个电子邮件。这封电子邮件被公开以后呢，中国人真的是都怒了。这个电子邮件呢，它有这么6方面的内容。第一方面的内容呢，他们就将此次的事件定性为不实的指控，说呢，中国人现在啊，对这个事件呢定性为歧视呢，他们认为呢这不是歧视。那么第二方面的内容呢，是对3名空乘被解雇表示深切的遗憾。就是认为呢，这个当事空姐不应该被解控。换句话说呢，这3位空姐没有什么错，他们的语言呢并不是歧视性的语言。那么第三方面的内容呢，就是强调一向尊重和平等对待来自于不同国家的乘客，也就是呢不承认存在着差别服务。第四方面呢，就是强调说啊，英语是国泰航空的官方语言，意思就是说呢，我官方语言就是英语，如果你不会说英语的话呢，那就不能怪我。第五方面的内容呢，就是强调说啊，人手不足，薪酬过低，这是指向他们的这个行政部门的啊。那3个空姐呢，也出来喊冤。说他们每个月的工资呢，说只有好像是只有什么5、6千、6、7千吧，好像是6、7千或者7、8千，反正呢是不到1万港币啊。意思就是说我服务不好，你要理解我，我就是拿了这么点钱。那么第六方面的内容呢，就特别是让人不能容忍了啊，这是进一步激起中国大陆民众怒火的一个关键点。就是说呢，呼吁啊，对不守规矩的乘客采取零容忍的态度，这是公然的啊。这个零容忍呢，就和他们这个国泰航空行政部门的这个对不良服务人员的零容忍，变成了呢他们对乘客的零容忍。你看嘛。那么他们是怎么说呢？怎么个零容忍呢？说是呢，如果乘客啊未经空乘同意就拍摄和录像的话呢，空乘是可以要求他们删除拍摄内容的。如果遭到拒绝的话呢，可以通知机长及机舱的服务经理，采取一切可行的措施进行处理。我昨天呀，跟大家说了这件事情啊。我昨天呢，对他们还有一个误解呢啊。我以为他是说呢，就这些乘客录下来以后，放到了小红书上面，放到了网上，这个行为他认为侵犯了他们的这个隐私权啊，要求从网上拿下来。不是，他们很强势。他是说呢，在飞机上，如果他发现了乘客啊，对他们进行拍摄的话，如果没有经过这个空姐的同意的话，他们就可以要求这个乘客你给我删了。如果这个乘客不删的话呢，他们是可以通知这个机长以及机舱的服务经理，采取一切可行的措施。什么叫一切可行的措施啊？之前的时候呢，我们都听说过，就是说飞机上如果出现了乘客的
一些不可理喻的，或者是违反规范的一些行为的话呢，那么这个机组啊是可以对他采取强制措施的，可以把他给拘禁起来，然后呢就强行迫降。到了地面以后呢，就让这个乘客啊下飞机，交给警方来处理啊。这飞机啊，也就是在空中啊，不能打开舱门。如果能打开舱门的，我估计这个工会呢，能说把乘客就打开舱门扔下去得了。你知道吗？多么的猖狂啊！这是对这个乘客零容忍啊。那么他们的这个零容忍又多么的嚣张啊！现在我们每一个人呢，都有一部手机，这手机呢，都是可以拍照片、拍视频的。对不对？我们随时随地呢都会对一些突发的事情呢进行拍摄，我们每一个人都有可能在飞机上呢进行拍摄。那么你这个拍摄呢被允许和不允许啊，完全都放在这个他们空乘人员的手里面。他说允许你就是允许，他说你非法你就是非法，他说让你删了你就得删了。你这个权力也太大了，而且还零容忍，多么的嚣张啊！那么针对他工会的这个邮件声明呢，我看到有网友啊对他们发出来了20个质问，我觉得还挺好的。我在这里呢，不妨给大家来读一下网友所发出来的这20个质问。那么第一问就是乘务员所说的。如果你不会说毛毯的英文，那你就不配拥有它，到底是不是歧视？第二问呢，就是有乘客表示听不懂英语和粤语播报的时候，乘务员嘲讽说听不懂人话，这到底算不算歧视？第三，语言虽然不是共通的，但是服务精神是共通的。就算是聋哑人，一句话都不会说，他们也有权利享受同样的服务，难道不是这样吗？第四，乘客付了钱就是被服务的对象，他们没有义务去适配空乘的语言，只有空乘有义务去适配乘客的语言，难道不是吗？作为一名乘务员，尽心尽力地服务好顾客是职责所在。顾客说哪种语言，他们就应该尽最大努力去适应，难道不是吗？这个空姐都已经猜出来了，这个乘客想要的是毛毯，而不是地毯。如果你是一个善意的话，你就会拿一个毛毯给他，是不是呢？什么叫你不会说，我就不给你啊？第五问。乘客既然付了钱，付了钱就应该享受同等的服务。英语说的流利与否、准确与否，并不应该成为能否获得同等服务的前置条件，难道不是吗？第六问，你家70%的营收来自于中国，但你家内地航班却不提供普通话的播音服务，你觉得合理吗？关于这点，我就想说哈，咱们大陆的这些乘客能不能心直，能不能心齐一点？从现在开始不要坐国泰航空，反正我从来没坐过国泰航空，我也永远都不会坐国泰航空。第七问，你家飞机飞内地航线，乘客大部分是中国人、内地人，从专业服务的角度来说，不是理应提供普通话服务吗？飞内地航班采用普通话播报不是基本常识吗？怎么能让乘客去适应服务员呢？第八问，一架从中国成都飞往中国香港的国内航班，因为中国四川公民和一位中国香港公民对话，为什么首选语言不是中国话，而一定要用昂克鲁萨克逊人的语言来交流呢？难道中国成都人和中国香港人之间的谈话必须让昂格鲁萨克逊国家的人听明白吗？第九，你说你家空乘听不懂普通话，这不是骗鬼吗？试问现在香港的中青年人有几个是听不懂普通话的？第十，
你又说你家空乘不会说普通话，但昨天你们的内地航班都开始用普通话挨个问要不要毛毯了，这不是挺会说的吗？说明你们不是听不懂，不是不会说，只是不愿意说，难道不是吗？第十一问。退一万步讲，就算你们听不懂普通话，又不会说普通话，那为什么不招聘一些内地人做空乘呢？既然你从事服务业，而顾客大部分是中国人，那么会说普通话就应是雇主请人的最重要的标准之一呀。可你们宁愿去招外国人，甚至宁愿去招台湾人，也不招内地的，这是为什么？第十二问。想来内地做生意又不想说普通话，想来内地赚钱又瞧不起普通话，你不觉得你们像又当又立的婊子吗？不想说普通话就放弃内地市场好了呀，一边歧视一边又来赚钱，不嫌掉价吗？第十三。你说你们从来不存在普通话歧视，那微博上那么多的人吐槽，难道都是假的吗？既然不存在歧视，你们为什么多次名列民航局境外航司投诉量的榜首呢？第十四问，你说你们一向尊重及平等对待所有的乘客，你这叫平等对待吗？明明听得懂普通话，却非要让乘客说英文，这是尊重吗？如果你管这个叫尊重，你怎么不对白人讲中文呢？第十五，你说你家公司人手不足，工作很忙，人手不足就招人呢？人手不足难道就可以降低服务质量吗？人手不足难道就可以歧视普通话乘客吗？第十六。你说你家空乘工作量大，而工资低，士气低落，让顾客们理解。既然他们觉得这么惨，那为什么不辞职啊？第十七，作为空勤人员，情绪稳定是最重要的。无论任何情况，都不应该将个人情绪带入工作。现在你说你家空乘们心情沮丧，极度惶恐。这难道不说明你们的个人情绪管理存在重大的问题吗？那你们家航班是不是存在着严重的安全隐患啊？第十八，你说乘客未经空乘同意拍摄及录像，空乘可以要求删除拍摄内容，如遭拒绝，可通知机长及机舱服务经理，采取一切可行措施进行处理。啊，你的意思就是你可以歧视我，但是我不能录音录像，录了就是无理干扰。你这是不是只准州官放火，不准百姓点灯啊？你们咋这么不要脸呢？第十九问，我真的很不了解，作为中国人，你们为什么会对讲中文的乘客抱有那么大的恶意？为什么把英语系国家的老外当上帝？却骨子里面不认同同源同宗的大陆同胞，是给白皮猪做狗的时间太长了吗？以至于连母语都不会了吗？第二十，最近这十年，你们总是屡次三番的出现问题，所以我想问你们，屡次出现问题的根源到底在哪儿？你们到底拥有什么样的价值体系、管理体系、培训体系、文化体系？到底是什么样的价值体系、管理体系、培训体系、文化体系，才会让每天接触普通话的中国香港人说自己听不懂中国话？你们的脑子和心脏到底是什么颜色的？最后呢，这位网友说，国泰有些人真的是太贱了。如果你不会说毛毯的英文，那就不配拥有它，这叫嘴贱。把洋人洋爹当上帝，凌驾于自己之上，同胞之上，这叫自贱；把英语系国家的老外当上帝，却不认同同源同宗的大陆同胞，这叫骨头贱。如果你觉得说英语的自豪的话，那么你就是对自己的种族的自卑，这叫做卑贱。跪舔殖民过自己的国家和人，却歧视和仇视输血给自己的祖国和同胞，这叫做逆贱。
又瞧不起内地人，又屁颠屁颠的跑到内地来赚钱，这叫做犯贱。拿着人家的钱，花着人家的钱，还要看不起人家，这叫做下贱。所以呢，最后啊，建议所有的内地人以后都不要再去坐什么国泰航班了，不要给这些贱人们恶心自己的机会。好，我这个视频就跟您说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下次再见。